2013年5月14日清晨，一位75岁高龄的老大爷的遗体出现在了云南昭通的荒山上，他的脖颈被凶手连砍八刀，就连身下的土地也被鲜血染红了。警方在调查后将嫌疑人锁定在了一名和老人有着暧昧关系的35岁少妇身上。然而令人大跌眼镜的是，这名少妇不仅有在外打工的老公，她还有着一位疑点重重的情夫。至此，一桩因四角激恋而爆发的血案浮出了水面。2013年5月14日的清晨，一位村民在云南昭通镇雄县的荒山上发现了一具男性遗体。由于这具遗体的脖颈处有多处刀伤，所以他身下的泥土已经被鲜血渗透了，而这骇人的场面也吓坏了村民。于是他连忙下了山，前往县上的警局报了警。警方到达案发现场后，法医立刻对遗体做了勘验。遇害者身高大约在1米7左右，他的遇害时间大约是案发当天的凌晨3点。根据现场留下的打斗痕迹可以得知，这片荒山就是案发现场。然而让人不寒而栗的是，受害者的死因是失血过多，而他的脖颈处至少被凶手砍了八刀，血迹也飞溅出了2米远。这说明凶手的作案手法十分凶狠，他的心理承受能力也比较强。因此警方推测，凶手可能从事的是杀猪匠或是木匠一类的职业。为了尽快搞清楚遇害者的身份，警方在周边村镇展开了排查走访。根据遇害者亲属的指认，警方很快得知这名遇害者是75岁的本地村民陈关普。这一发现不禁让警方感到有些疑惑，一位70多岁的老人为什么大半夜不睡觉跑到荒山上，他又为何会被凶手残忍谋害呢？很快警方又从村民们的口中得到了另一条重要线索。有村民反映，在陈关普被害的前一天，他跟自己借过700块钱。很快另一个村民也告诉警方，那天陈关普也找自己借过钱。所有的线索汇聚一起，警方发现陈关普在出事前一天一共向村民们借了2500块钱，这个数量几乎是这个偏远山村一个村民一年的收入。那么陈关普为什么会一下子借这么多钱呢？这和他的被害又有怎样的关系呢？很快村民就针对这个问题向警方给出了他们的猜测。他们说，陈关普借这些钱很可能是为了给他的老相好杨昌群。杨昌群是当地一名35岁的留守妇女，她的丈夫常年在外打工，她独自一人带着3个孩子过活。按理说这样的女人应该受人怜悯才对，然而村民们却对杨昌群没什么好感。因为在村里，人们经常能看到陈关普带着蔬菜瓜果出入杨昌群的家，时间长了人们便怀疑杨昌群和陈关普有不清不楚的关系。由于二人的年龄差实在是太大了，再加上陈关普家中还有妻子和孙子，所以警方在最初没有听信这类说辞，而是把他们当做了村里的流言。然而正当警方准备放弃杨昌群这条线索时，陈关普的孙子告诉警方，他记得在案发当天的凌晨2点，爷爷随口说了一句，他要到杨昌群家看看。这条线索无疑增加了杨昌群的作案嫌疑。不管两人关系怎样，这条线索至少可以说明杨昌群很可能是最后一个见到陈关普的人。于是警方随即找到了杨昌群求证，然而杨昌群却告诉警方，陈关普在案发当晚确实找过他，但只在他家坐了一会儿便离开了。警方在杨昌群那里没能得到有用的线索，杨昌群瘦弱矮小的外形也让警方认为他是作案凶手的可能性几乎为零。不过杨昌群的这条线索让警方又开始怀疑，会不会是杨昌群的丈夫在听说了关于妻子的流言蜚语后，在羞愤之下谋害了陈关普呢？于是警方又针对杨昌群的丈夫展开了调查，但结果却令人大失所望。因为杨昌群的丈夫常年在外，几年也未必回家一次，所以在案发前后，这个男人压根没有回村，一时间案情的调查陷入了僵局。但由于杨昌群仍然是最后一个见过陈关普的人，所以警方还是对杨昌群和他的亲属展开了漫长的审问。终于杨昌群的家人经受不住压力，说出了一件难以启齿的事情。原来除了陈光普之外，还有一个男人经常在杨昌群家过夜，他才是杨昌群真正的情夫，这个人就是同村的陈关德。那么这个陈关德与陈光普的殒命会不会有什么关系呢？随着警方调查的深入，
警方发现陈官德无疑有着重大作案嫌疑。首先，陈官德恰巧是一个杀猪匠，他平时也会做一些木工活，这正与法医的猜测相吻合。其次，根据杨昌群大女儿的供述可以知道，在案发的当晚，陈官德也去过他们家。最后，也是最关键的证据是，警方在荒山上发现了一把沾有血迹的柴刀。经过法医的比对可以知道，这把柴刀正是谋害陈官普的凶器。这把柴刀的主人是杨昌群，而柴刀上留下的指纹则是陈官德的。在找到了这些证据之后，警方再一次审讯了杨昌群，希望他能够坦白自己和陈官德的罪行。在如山的铁证面前，杨昌群也终于开口，向警方说出了事情的来龙去脉。在前面，我们曾提到过，杨昌群的丈夫常年在外打工，家里只有杨昌群独自一人带着三个孩子过活，留守妇女的日子非常难过。除了要照顾三个磨人的孩子以外，情感的空虚也让杨昌群难以忍受。不过，就在此时，55岁的陈官德出现了。虽然陈官德已经不年轻了，但他早年是杀猪匠，身体素质非常好，又是个什么都会的能耐人。于是，寂寞的杨昌群不禁被陈官德吸引了。他认为，身边如果有个像陈官德一样的男人，自己也就不用受这么多苦了。而陈官德那边似乎也明白了杨昌群的心意，他开始时不时地帮杨昌群干些活，而两人关系也慢慢地拉近了。就这样，二人最终成了情人。在确立了情人关系之后，杨昌群开始向陈官德诉起苦来。他告诉陈官德，因为自己的身边没有男人，所以他经常受村里人的欺负。村里的75岁老汉陈官普就经常趴到他的窗户下色迷迷地看他。面对这位70多岁老人的偷窥，杨昌群不好意思过多指责或者辱骂他，所以他只能选择忍气吞声，希望这个老人能识趣地离他远点。然而杨昌群没想到的是，他的容忍竟使得陈官普更加嚣张。渐渐的，陈官普开始在半夜或一大早的时候就去敲杨昌群的房门。为了快速拉近与杨昌群的关系，陈官普开始频繁地给杨昌群送来蔬菜瓜果。而杨昌群虽然知道陈官普送礼背后的小心思，却还是每次都会收下礼物。毕竟他一个富人家带三个孩子也不容易。然而俗话说，吃人嘴软拿人手短，陈官普眼见杨昌群收了自己的礼物，便开始变本加厉地来骚扰杨昌群。而没有男人在身边的杨昌群也根本不敢反抗，直到他的身边有了陈官德，杨昌群才像找到靠山一样，将自己的烦恼都说了出来。在了解了情况之后，陈官德开始多次劝陈官普不要再去骚扰杨昌群，但陈官普不仅压根听不进去，反而开始质问陈官德，他和杨昌群之间是不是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关系。为了把多管闲事的陈官德打发走，陈官普甚至说杨昌群就是他的女人。就这样，陈官德也拿这个不知廉耻的老汉没有办法，而陈官普也还是像以前那样继续骚扰杨昌群。杨昌群本来以为自己在找到情人之后，陈官普便不敢再来骚扰自己了，没想到陈官普却变本加厉地找上门来。于是被逼急眼了的杨昌群开始给陈官德吹耳旁风，他希望陈官德能一不做二不休，直接除掉陈官普，这样二人就再也不用忍受陈官普的骚扰了。由于陈官德也早就看陈官普不顺眼，所以他没有多想，便直接答应了杨昌群的请求。不过杨昌群和陈官德都觉得，既然陈官普已经骚扰了他们这么久，那他们必然也不能让陈官普死得那么简单。于是他们一起制定了一个既能谋财又能害命的万全计划。为了从陈官普那里要到钱，杨昌群先是突然对陈官普热情了起来。杨昌群的主动很快让陈官普上了钩。陈官普告诉杨昌群，为了能和他睡一晚，自己什么都愿意做。于是杨昌群借此机会告诉陈官普，自己家里现在非常缺钱，所以只要他能向自己支付2500元，他便同意与陈官普发生关系。听到这句话之后，陈官普便开始兴冲冲地四处找村邻借钱。在跑遍了山村之后，他终于借到了2500块。紧接着，陈官普就在案发的当天晚上把钱送到了杨昌群家中。猴急的陈官普一进门就开始对杨昌群动手动脚。见状，杨昌群一把推开了陈官普，并告诉他，孩子在家不方便，你先到后山等我。
此时的陈冠土已经被幸福冲昏了头脑，他没有多想便美滋滋地赶往了荒山。陈冠土前脚刚走，陈冠德后脚就进了杨昌群的家。他与杨昌群确认了下一步的行动之后，便带上了杨昌群家的一把柴刀，尾随在二人的身后。由于这时已经是深夜，再加上陈冠普年纪大了，所以爬山难免有些吃力，这就给了陈冠德追赶他的时间。最终陈冠德不仅追上了率先出发的陈冠普，甚至在陈冠普到达目的地之前就埋伏在了后山。在陈冠普到达目的地之后，陈冠德突然从背后偷袭了陈冠普，并将陈冠土一脚踹翻在地。然而陈冠土也不甘示弱，他连忙从地上爬了起来，朝陈冠德的身上扑了过去，两人就这样扭打了起来。然而七旬老汉怎么会是壮年杀猪匠的对手，所以陈冠土最终还是在被陈冠德用柴刀连砍了好几下之后命陨于荒山野岭了。作案后，杨昌群趁着夜色回到了家里，装作什么事都没发生过，但陈冠德毕竟是动手害人性命的那个人，所以他在作案后感到了害怕，于是他在慌张地将柴刀扔到荒山深处之后就逃离了案发现场。让陈冠德万万没想到的是，正是这把柴刀暴露了他行凶的事实，更暴露了他与杨昌群的奸情。在案件的审理过程中，昭通市法院认为杨昌群和陈冠德在犯罪过程中分工明确，杨昌群提出了杀人策划，而陈冠德则具体实施了杀人计划，因此二人构成共同犯罪。在法庭上，杨昌群也曾提及陈冠普多次骚扰自己的问题，但并未得到法院的支持，因为根据国家相关法律规定，所谓骚扰是指在他人非自愿的情况下，通过身体或语言、行动进行冒犯或侮辱的行为。但在本案中，由于杨昌群曾多次主动接受陈冠普的馈赠，甚至以各种方式暗示陈冠普对他施舍，且没有正面拒绝陈冠普的骚扰，所以法院认为陈冠普对杨昌群并不构成骚扰，杨昌群、陈冠德故意杀人的罪名成立。2014年12月，昭通市法院最终对此案作出最终判决，被告人杨昌群因故意杀人罪被判处死刑，缓刑两年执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被告人陈冠德因故意杀人罪被判处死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这一段因不伦激恋所引发的血案终于告一段落。这起案件不由得让人唏嘘，杨昌群沉迷于小恩小惠，让自己卷入了混乱的男女关系中，陈冠普的为老不尊则为自己引来了杀身之祸，而陈冠德的见色起意则让自己成了阶下囚。最终这几个人之间荒唐的关系造成了三个家庭的悲剧，而他们最终也各自等来了自己应有的惩罚。对此你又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评论区和我们互动讨论。如果喜欢咱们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频道哦，打开小铃铛第一时间接收上新消息。感谢收看本期超级侦探，听离奇案件品百味人生，我们下期再见。